套房子绝对让你眼前一亮。这是一套建筑面积仅有158平米的中式别墅。哇，这个花园100平米的花园非常舒服。这是刚才我们的入户门的位置，怎么样？这个花园非常舒服，而且非常大。来，我们往花园先看一圈啊。刚才我入户门的地方在这个位置啊，看一下它的蓝天白云，做的假山流水。这地方呢，还有一个小亭子，喝茶、聊聊天的地方。房子总的只有2层，没有地下室。我们先把花园看完了，再看房子里面。啊，这是它的侧花园。侧花园呢，可以做一些，我觉得可以做一点菜园子啊，做一些菜地啊。像这些地方就完全可以种菜了，因为留着没什么作用啊。我们现在该看一下房子了。啊，对面这一套呢？对面那一套就是188的，之前给大家看过啊。来，进房子里面看一下，这是餐厅位置，整个客餐厅。这房子是精装修的，1楼层高3.6米的层高，还配有中央空调。当然，空调在昆明真的没有什么用途的。啊，这是厨房啊，这厨房舒服，后期有个推拉门，一个中岛的岛台。很舒服啊，这个厨房非常好用，在100多平米的别墅里面有这么大一个厨房，也是非常难得的。来看一下1楼的卧室啊，这是1楼的长辈房的位置，年纪爬楼梯的步骤，长辈房放在1楼是比较合适的，因为它没有坐电梯，只有2层，然后旁边的也就是卫生间，也比较方便。卫生间是带有窗户的。啊，看一下设备间，这个地方我把它称之为设备间，因为空调的机器，然后拖把池啊、洗衣机啊、晾晒衣服都可以在这个位置完成，就影响不到你花园的使用了。这样的话，花园就会比较美观。1楼跟花园我们是看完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1楼跟花园，我们现在看一下楼上的啊，就外面就有花园了，很舒服啊。这还有138的，要比跟这户型差不多，没小多少。我们上楼上看一下，楼上这边呢是一个书房，其实也是一个卧室啊。旁边呢就是它的主卧室了。哇，这主卧室非常敞亮啊，同样也是一个斜顶的。你看3面采光，这一面，这一面。还有这一面，这卫生间非常舒服，一个大门、大推拉门或者推拉门都不用了。好，衣帽间，衣帽间都留有一个小窗户，它外面同样是带有阳台的。看一下这个阳台，啊，对面这一栋呢就是188的了。阳台，站在阳台上可以坐着喝茶，看看书，看看下面的风景，或者远处的山水，很舒服。来，我们往书房穿过去啊。这就刚才我们上楼的位置。这旁边的就是儿童房。作为儿童的年代，我也想住一下这样的房间，带有独立的卫生间。这就是赵乔带你们看的158平米的中式别墅，大家有什么想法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好的，谢谢你们的收看。